日前，印度国防研究部就发表了一篇与此前的报道格格不入的文章。在开头，其指出，在新冠肺炎疫情大流行之后，中国一直致力于恢复经济，并举例称，在不久前，中国与欧盟签署了一项非常重要的贸易协定，这是一个巨大的胜利。这样的一个例子，并不是为了肯定中国的发展成就，而是为了说明，不受限制的战争的第一条规则就是没有规则。之外来说，印度媒体认识到，战争不一定是限制在军事领域、战场上，而是在各个领域都可以展开竞争。对于这一认识，印度方面似乎是后知后觉，而后期又借用了中国古代战争的一条最高规则，也即不战而屈人之兵。报道称，该规则避免了在敌人的力量点上与敌人的刀枪正面碰撞，而是用一种不损害自身利益的方法，温和地赢得战争。从报道意思来看，中国目前正在做着这样的事情。印媒呼吁印度必须提防中国的非军事策略。那么问题来了，中国到底采取了哪些非军事策略？其中技术输出就是一个。据消息介绍，印度国内近半数以上的地铁都是中国制造的，其中包括印度最好的地铁。可以不夸张地说，中国控制了印度的地铁行业。对此，印度网友心酸地表示，中国并没有要控制我们，是我们给他们控制我们的权利的。这样的说法，澳大利亚也深有体会。他们表示，近几十年来，中国通过经济和文化渗透到其他国家，而不是通过军事干预，在世界范围内扩大的影响力。这似乎也非常好理解。美国多次在远离自己国内之外的国家开展军事干预行动，但这样行动并不成功，而是相反。入侵伊拉克时，美国陷入了10多年的战争之中，直到现在，美国仍未从这样的乱局中脱身。影响更为深远的是，美国的军事干预行动直接激起了当地民众的愤恨，因此美国在国际上树敌颇多。那么可以说，中国利用非军事策略来扩大影响力，比军事扩张来得更有效果。虽然目前印度意识到了这一问题，但是其最应该采取的态度不应是警惕，因为这样的策略带来的只是合作共赢。印度或许还没有真正领悟到这其中的奥义。印度空军积极备战，高强度训练却导致频繁坠机。据印度媒体的消息，印度空军一架米格21野牛战斗机在飞行过程中遇到机械故障，在西北部的拉贾斯坦邦苏拉特加尔镇附近坠毁，飞行员及时弹射逃生。据战机世界网站报道，这架战机隶属于印度空军第35战斗机联队，在夜间训练时发生故障，大约在晚间8点15分时，飞行员弹射逃生并安全降落地面。坠毁地点属无人的郊区，没有对居民造成财产损失。此处距离克什米尔地区也就700余公里，属于战备基地。在与巴基斯坦和中国同时紧张的状态下，此处的空军基地各类训练的频率也是大大增加了。印度的米格21改了又改，却难堪大用。中国以歼其发展而来的枭龙，却成了巴军顶梁柱。1961年，印度空军向苏联购买了米高扬格鲁维奇设计局的米格21，这是一种单引擎三角翼的轻型多用途战斗机，同时也具备部分对地攻击性能。米格21体积虽小，但是有着高速度与灵活性，其最高速度为2230公里每小时。固定武装是一门23毫米双管机炮，可携带4枚260近距空空导弹。在越南战争期间，北约的米格21曾经给美国海空军的 F4造成极大的麻烦，这打响了米格21的名号。高峰期，印度一共接收了约900架米格21，印度引进后一直对其进行改装，改进了雷达设备，使之成为唯一一种可以发射277超视距空空导弹的米格21。但理论归理论，印度的野牛们在实战中表现非常一般，发射了不少277导弹，无一命中目标，反而经常被击落。而中巴在歼七的基础上联合研制的歼F17枭龙已经脱胎换骨，却成了巴军顶梁柱。据最新的消息，又有26架全新的双座枭龙交付巴基斯坦空军。这些年来，双方的空军建设成果可谓高下立判。米格21成了华约阵营与第三世界国家的首选战机，具备便宜的价格与灵活和高速度的优点。因此，在全盛时期，米格21的全球总数量达到1万架，这还没包括中国授权自造的歼七。中国自制的歼七有自己的后勤系统，与米格21的零件无法通用。印度计划10年内退役米格21，可军方和政府关于光辉战机的列装依然分歧严重。由于印度空军部队编制庞大，采购新战机却屡屡受挫，因此还有不少部队装备着米格21来维持编制。印度的米格21有经过装备升级改良之后成为野牛式，但是仍然无法提升安全性，这几年经常坠毁。目前印度空军也决定在10年内将其完全退役。然而作为接替者的光辉战斗机经过了几十年的研发，依然未能进入稳定量产，而且印度军方和政府对于光辉也是态度不一致。政府一直在催促军方采购光辉，但军方却一直信心不足，特别是军方已获得飓风战斗机。两相比较，
道光辉实在惨不忍睹。光辉也是出自印度斯坦航空之手，就算其零部件都来自各资本主义强国，也很难保证印度斯坦这个三流的攒机商弄出什么毛病来。米格21终会消失在历史长河里，可印度前线的几百位飞行员未来能开上什么飞机还是个未知数。或许对印度飞行员们而言，花钱多买点阵风、F-16、鹰狮什么的才是保命的好选择。近日，美国海军航空司令部在其网站上发布消息称，法国已经签订合同，向美国购买3架 E-2D 先进鹰眼预警机。这3架飞机预计将在2028年完成交付，这笔交易的价值高达20亿美元，飞机单价超过6亿美元。如此昂贵的价格，实在是令人叹为观止。E-2D 先进鹰眼是美国诺格公司开发的最新一款舰载预警机，它装备了全新的 AN/APY-9 雷达。主要采用电子扫描技术进行侦测，与传统的机械扫描相比，电子扫描的精确度更高，抗干扰能力更强。据称 ，APY-9 雷达可以侦测到隐形战斗机，甚至有可能侦测到第5代战机。除法国之外，日本也已经购买了13架 E-2D 先进鹰眼预警机，其中3架已经在去年完成交付。不过，由于价格实在是太贵，全世界能买得起先进鹰眼的国家并不多，而且对于没有航母的国家来说，买一架几亿美元的舰载预警机也显得太过浪费了。为什么这款预警机能卖到6亿美元的高价呢？难道它的 AN/APY-9 雷达真的有这么值钱吗？查看近年来美国海军的采购预算，我们可以发现，真实情况可能没有那么简单。2012年，美国海军采购了6架 E-2D 先进鹰眼预警机，每架飞机的成本只有 1.76 亿美元。这样算下来，法国买的这3架先进鹰眼价格竟然超过了成本价的3倍。法国买这款飞机给人感觉简直像是在交保护费。众所周知，法国是世界上军工水平最先进的国家之一。法国生产的几款战斗机和军用运输机不但可以完全满足本国的使用需求，而且还出口到印度、希腊等许多国家。但预警机却是法国的一个严重的弱项。目前，法国空军的 E3F 预警机和海军的 E2C 鹰眼预警机都是从美国进口的。在欧洲国家中，瑞典已经成功开发了环球眼预警机，但作为5常之一的法国，却至今还没有开发出自己的国产预警机，这就导致法国不得不花高价从国外进口预警机。这次法国购买的 E-2D 先进鹰眼是一款舰载预警机，而舰载预警机的市场环境比陆基预警机还要更加恶劣。目前全世界现役的所有舰载预警机都是由美国诺格公司生产的E2系列预警机。在这种彻底的垄断下，法国人别无选择，只能乖乖地向美国交保护费。不过该消息引起法国网友的评论道：“我们在这次交易中花费20亿美元，这主要是因为美国在全世界垄断了这一技术，并且他们没有给我们任何好处。”还有法国网友建议，这不是唯一的，现在还有另一个选择，就是说法国可以选择购买中国的空警600预警机。去年我国研发的空警600预警机试飞成功，终于打破了美国对舰载预警机的技术垄断。不过空警600预计要到明年才会开始服役。